你是经理？爸，你怎么这么跟我们欧经理说话呢？你闭嘴！哎呀，你把我王进才当成什么人了？想当年，我家祖师爷剪刀王是给大清8000岁定制朝服的，我什么场面没见过啊？姑娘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你到底是不是经理？大叔，你是要找经理是吧？对，我去给您找去。你坐这儿，坐下。太不像话了啊！你给我演。演完了。我外奶奶公公太厉害了，她一眼就看出来了我不是经理，我紧张的连话都说不出来了。有什么好紧张的？你想啊，他可是我未来的公公啊！我刚刚表现的那么差劲，他肯定对我的印象差死了。哎呦，小姐，您怎么想的那么多呀？玲玲，要不然你去帮帮我吧。哎呦，姑娘，这事我可真管不了啊。你必须得管啊！你要是不管，他爸就让他回老家了。那不挺好的吗？他老家我的幸福怎么办呀？我可不能让王晨就这样从我的指尖溜走了。哎呦，这事儿我可真管不了。哎呀，玲玲，我求求你了，我和他是绝配呀、啊！要是因为这个事情我没有办好，他爸不同意我和他在一起，我的人生就毁于一旦了。我真的帮不了你。3个字，我不管。那我一看那小姑娘，就不是当领导的料。领导在我面前一出现，我就知道，哎，他要是能当领导，我王字倒着写。倒过来不是还是王吧？哎，骂人！没，行，你呀，我也看出来了，在这儿也没多大出息，赶快收拾收拾东西，跟我回老家去。我不回。嗯，我这老家有什么好的？一破县城，我这辈子我也不回去。不听话啊，反教了你。我今天我不抽死！哎呀，又来了！哎，你别跑！撕我！我给你，你给老娘，我给你！哎呦，这不就进？大叔，这个是我们经理崔玲玲女士。哎呦，秀出来！大叔你好，我姓崔，我叫崔玲玲。啊。听欧阳说，您想了解一下朝阳在公司的工作状态，那我就简单给您介绍一下。朝阳呢，还算是一个相对有才华的摄影师，他的拍照风格也会根据客户的不同要求所变换。接下来公司会进行一些人事上的调整，主要是裁员这个部分，但主要针对的是业务能力不强和工作态度有问题的人。再接下来呢，公司会成立自己的广告制作部，到那个时候我们会跟朝阳有更密切的合作。大概的情况就是这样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，那我就先出去了。哎，等等，还有什么事吗？我再看你一眼。大叔您真会说笑。欧阳你就先照顾二位吧。啊，你们先忙。嗯。他说什么我怎么一句都听不懂啊。哎呀，你跟着他。哎呀，是领导。领导说话都听不大懂。来，你们，这是我们员工宿舍，简陋了点，也将就啊。挺好的，来，你看看卧室。嗯，这挺好的。哎呦，我觉得特别不好意思，是我自己失业，我还给你带来那么大的麻烦。你放心，我会尽快找到工作，尽快搬出去的。不用，不急啊，你可以无限期的住下去，因为我对你的失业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你说我怎么那么倒霉呢？来到这个城市就没一件事情是顺利的。哎呀，你不能这么想是吧？哎，你得朝前看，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啊。这失业并不一定是件坏事，真的。来，钥匙拿好，那个缺什么东西跟我说，我让人给你添置，好吧？嗯。今天晚上，哎，给你庆祝乔迁之喜，有多少朋友都叫来。好嘞。怎么了？你想什么呢？见着我，
见着了我就放心了。哎呦，我说爸，您瞎想什么呢？你还琢磨儿媳妇呢？我都说了，那是我的领导工作关系，您别瞎琢磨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呀，他跟你妈年轻的时候长得一模一样，好小子，有眼光。哎呀，爸，您就别瞎想了，行了，还没完没了了您。哎，你，我还不了解。原来呀，一直瞒着我是有原因的。是什么原因？我跟你说啊，他是你领导，比你挣的钱多，是家里挣钱的主力。可是啊，你俩有真感情，正儿八经过日子，这不算吃软饭啊。行了，这回我看见了，我就放心了。哎就，哎呀，行了，我，哎，这上车吧，上车吧。啊，好，那你上车吧。啊啊，好好过日子啊，对你媳妇好点啊。哎，过几天啊，我再来。啊。哎呀，可算是送走了。哎，但是也说不准啊，指不定哪天他又杀回来了。啊，还来啊？哎呦，我这从小到大就没撒过谎，撒这一次我都尿裤子了。你还来，我得疯了不可。哎，我说你下次提前说好行吗？我写好剧本等他。你别来什么突然袭击的，我这小心脏，亏得嘴小，要是嘴再大点啊，就得跳出来了。哎呀，蹦出来就蹦出来呗。反正你也没心没肺的，谁没心没肺的呀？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哎，对了，哎，欧阳，这玲玲最近是不是工作不顺呢？我看她脸色不太好。哦，她是在愁工作的事儿。这郑总不是把她降职了，给齐娜当助手吗？处处受挤呀，她心情肯定不好呀。而且这本来有一个项目搞好了，你那老乡也比较配合，可是齐娜还是挑三拣四的。不是你等会儿，我的老乡？嗯，好像是姓钱吧。啊，那妥了。哎，你把他公司地址给我发过来。你要干嘛？哎呀，说我老乡嘛。那玲玲帮过我，对吧？我呢也不能欠他这人情。行，你把他地址给我发过来，我说两句好话。你能说上话吗？废话，什么叫老乡啊？两眼泪汪汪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你给我发过来吧。行，哎，但是你可别乱说话啊。哎呀，你放心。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找您还不容易吗？您看您这买卖做得多大了呀？啊，这您现在是名人。我呀是通过我一个朋友说您公司在这儿，那我就过来给看看您嘛。朋友啊？谁呀？您认识。那个杂志社那个崔玲玲，崔玲玲啊，你们俩认识？哎，我俩挺熟的。哎，坐。你看，哎呀，什么事儿？哎，是这么回事儿啊。哎呀，这个其实也不好意思跟您说，就是你看，这不是我听说你们公司跟他们杂志社有一个项目，是不是在接洽哈？对。其实吧，这他们那个杂志社呀，人际关系特复杂。这老有人出来给他们捣乱，玲玲负责这事儿，所以呢，他听说，哎，朝阳，你跟钱总是老乡是吧？你得出来说说话，请您啊促成这个项目啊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就是在这过程当中啊，您能站出来为玲玲说句话。您想，您这说话的力度，那这一出面，那帮人不就靠边站了？你说到底，他还是对我不信任。那就也不是，主要是他们杂志社的人太复杂了，多余啊。其实我对他印象挺好的，是吧？你俩挺熟是吧？哎，对。我听说他还是单身啊，要不你帮我俩撮合撮合。啊，钱总，这晚了，晚了啊。那个他有人了，有人啊？谁呀？你，你看，这家咱们这么些年没见，还是这么默契啊！啊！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没事。看周大小姐神采飞扬，如此惬意，我这心里的不痛快一扫而光了。
说吧，你是拿下了，拿下了，还是拿下了呢？差不多吧。那你高兴个屁呀！经过昨晚促膝长谈，虽然我差点就控制不住自己了，但好歹是有惊无险。今天呢，我就顺利的住进了简佳明的餐厅宿舍。真的？你住宿舍了？那你之前租的房子呢？我把它退了，直接搬进去了。你可豁得出去的？太豁得出去了。那要是他不要你呢？你还得背着包找房子去。你这乌鸦嘴，你能盼我点好吗？哎，你好不容易认真一回啊，你就好好珍惜他吧。如果认定是他，好好把握。嗯，我已经胜券在握了。欲擒故纵，你这招太灵了！我要没你这个军师，这件事情根本就不可能这么顺利。所以呢，为了感谢崔老师，今天我请大家去我们家的餐厅搓一顿。太恶心了！现在就我们家的了。那那，咱们两家是什么关系？邻居还是？他也不是邻居啊。这个，哎，这么说吧，其实咱俩人的父辈很熟。哦，那个，你看我父亲吧，在这原来在咱们那服装厂里上班儿。哦，哎呀，你父亲怎么称呼？说不定我能想起来。我父亲一提大家都知道，他叫王进才，啊，是咱们厂的技术顶柱。哎，我跟您说啊，我们家八代都是裁缝。怎么了？没事，你接着说啊。你说是我爸那手艺啊，刺绣那是一绝呀、啊。我这么跟您讲吧，我现在连他七八成功力我都没继承下来。哈哈。哦，啊，这么说，我们家服装厂啊，管理质量那个老精神病，王进才，是你爹呀、啊？哎，不是钱总，你看这咱们俩这么熟，这么说父辈，这不太合适啊。我就说他呀，是轻的。你，哎，你叫什么来着？我叫王朝阳。王朝阳啊，王朝阳啊。哟，我找你找半天，是吧？是啊。啊，我今儿啊，一定要替我爸好好教训教训。这你这不是你干嘛呀？你不说了好好的，怎么动起手来了？我找你找了半天。我爸现在在医院呢，你好不容易自己还坐上班来。你等会儿，你爸在医院躺着，碍我们家什么事儿啊？你回家吧，你爸去。保安！哎，别走！不是你们这是鸡毛公司啊？钱小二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要不是因为崔玲玲这事儿，我求着你，我就还手了。你叫崔玲玲滚蛋！滚！哎爸，哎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什么怎么回事啊？你，我说你跟老钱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你提他干什么呀？哎呦，不是我今天去找老钱的儿子小钱。这好，这一开始相处的挺愉快的，我们聊的也挺好的。不是怎么一聊到你，他就上来打我呀？这怎么回事啊？我这不是出了点事儿吗？什么事儿啊？你知道。虽然我岁数大了，可是我还是有点身手的。这个你清楚吗？然后呢？我跟老钱闹了点矛盾，我就把他打医院里去了。啊！哎呦，你是我亲爹呀！哎，那是早晚的事儿。哦，对了，你千万别喊那王晨阳，那哥们儿太丧了，每次见他准没好事儿。你说的太对了，王晨阳，千万别接。这个电话我怎么了？没事，别告诉他，我们吃饭就行。别告诉啊。喂。哎，欧阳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外面呢。怎么了？有事儿吗？啊，那个，你方便出来一趟吗？我有事儿跟你说。哎，方便得很，你说。那个。喂。他挂了，我倒真希望他挂了。我他电话挂了。受气了呀！快帮我想想。哎，都说这谈恋爱的人智商为零，像咱们欧阳这样的，随便谈一谈，智商就变负数了吧？哎呀，那有意思吗？帮忙说这些。说实话，你也生气啊？来，为有情人终成眷属，干一杯！好，干！
喝啊？为谁啊？有情人啊！为天下有情人，来干一个！来干杯，干！那得喝，来干！新房住的怎么样啊？非常非常满意，还得谢谢佳明。不客气，可能就是稍微有点简陋啊，但是我这一片热心是日月可见，对吧？只要你住的舒心，我就踏实了。谢谢。哎呦，不客气。我看你俩这装陌生嘞，彩儿，这可不是你的风格啊。简佳明，你为什么不让彩儿直接住你家里面去？住家里头，这我是怕人家小姑娘经不起诱惑，是不是啊？这孤男寡女的住在同一个屋子里，是吧？这万一哪天搂不住，这容易超出朋友的界限。哎呀，还挺含蓄的啊。可以我对彩儿的了解，这彩儿的朋友界限她早该没了吧？是你？别，在，这一直都在啊。你赶紧吃，吃都堵不住你嘴，真是！我跟你说，这八卦新闻都是你这种小姑娘这个传出去的，你说说我也就得了，是吧？顶多我以后没得混了。你说彩儿怎么办？以后都没人追了，是吧？不是彩儿，你这也点头呀？金佳明，这得了便宜卖乖，顶多算是小人得志，得了便宜不承认，就有点厚颜无耻了啊！对，什么叫？就厚颜无耻了，我干什么了？我不就给彩儿提供个住处吗？彩儿，这你得说句公道话吧，我占你便宜了吗？啊，我连多看你一眼我都没看过吧？是不是？你这话就有点过分了啊！谈恋爱你们俩就好好谈，谁也不是非你不可。一会儿说没得混，一会儿把人往外推，你这装什么孙子呢？哎，玲玲，别说了。我为什么不说啊？我就看不得这男人不负责任。就是，简佳明。我以前对你印象挺好的，虽然说我跟彩儿老拌嘴巴，但咱俩是姐妹啊，好姐妹。你这有点担当行吗？你？哎呦，这一人一句的，干嘛呢？开披头大会呢？我怎么了？我就是让你做男人有点担当。不是，那你这意思就是说啊，我喜欢彩儿，我就是有担当。那我要说我喜欢崔玲玲呢，那就没担当了，是吗？这跟玲玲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做男人做的不明不白的，你喜欢彩儿就好好对她呀，你喜欢玲玲你直说呀。行，那咱今儿把这话就得说清楚了。哎，不是，等会儿，这你胡说什么呢？不是，我是让他把实话说出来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别看我呀，我也很无辜啊。躺着都中枪，不是那得今儿这么着行不行啊？你们商量好了，省得以后再出什么麻烦啊。我到底应该喜欢谁，或者说是我应该先喜欢谁呢，还是后喜欢谁呢？太过分了！你还以为你是谁啊？土皇帝选妃子呢？彩儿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喜欢这种人，将来受伤的就是你。你想谈恋爱，狠狠地伤一回，我不拦着你。为这种人，不值当，不值当。哎，玲玲。周彩儿对简佳明的追求显然用力过猛，她巴不得迅速确立关系。别介意啊。可简佳明跟崔玲玲的玩笑，没事，给她敲响了警钟。太旺。哎，咱吃咱们的，咱们吃咱们的。吃妹。哎，钱总，既吃不记打，你还真敢来？那时候钱总，这是我后来我弄明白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但是看在咱们都是老乡的份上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咱就这事儿就算翻篇了，成吗？翻篇儿啊！我爸在医院翻身都困难。你说翻篇行吗？啊？是，那个，
我代表我们家老头向你们全家道个歉。那个，我虽然没什么钱，但是您家老爷子的医院的费用我全出了，啊，还有这些水果，那个您给老爷子捎回去，完了这代表一些心意，哈，您看看我这，啊，知道错了，哎，晚了，哎，钱总。您要是有什么心里过不去的地方，您冲我来，您就自当我没提过崔玲玲的事，成吗？我就知道你要来，你让崔玲玲等着吧。哎，不是，钱总，您消消气儿。如果说您还没消气儿的话，您再打我一遍都行。我求您了，您就别再为难他了。我给您跪下了还不行？你舍得跪吗？我要是跪下来，您就答应了。哼，你跪一个我看看。还真就被你感动了。如果是一般人，可我不是一般人。贵不贵是你的事儿，答应不答应是我的事儿。但是我实话告诉你，你要再敢来，我见一次打一次。怎么是你啊？你大晚上要吓死人呢！不是，玲玲，你先听我说啊。我们有什么可说的？你先听我仔细跟你说。说，说，说。那个，其实吧，我回去想了一下，那个，你看，自打你婚礼之后啊，发生了那么多事儿，那我其实，我觉得在某些方面，我还真有点对不起你。你这一没骗我钱，二没骗我人，有什么对不起我的呀？你别老把咱俩扯上关系，行吗？不是，那其实咱俩总是有点关系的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你看你这么一问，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说了。要不咱们进屋说吧。进屋？啊，我进屋慢慢跟你说。你是觉得进屋说什么都方便是吧？啊。特习惯跟姑娘进屋聊天儿，哎，是，没风暖和。王朝阳，我可真是小瞧了你啊！什么意思啊？你们男人没一个好东西，就你这样的还想打我主意呢？王朝，我告诉你，马上给我下山！今天真是不好意思。本来还挺高兴的，欧阳他们就是这样，喝多了就乱说话。平时我们都嗨惯了。没事儿，玩嘛。你不介意就行。你不会真喜欢玲玲吧？她挺好玩的。这答案我该怎么理解呀？嗯。那你是像他们说的那么喜欢我吗？你也挺好玩的。跑到这儿来含情脉脉了，不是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可以啊，简佳明，你已经沦落到要跟自己的员工勾三搭四了。等，你别在这儿闹啊，有事咱俩待会儿出去说。哦，是你啊！哎，你不是那个服装店的服务员吗？简佳明，你就为了这么个服务员把我甩了是吗？咱俩已经分手了，啊，你管不着。再说了，我怎么就不能因为他把你给甩了呢？啊，我还就告诉你，我们俩现在很幸福。行。你要非跟这么一个穿着庸俗、胸大无脑的女人在一块儿，我也不反对。但是你就这么把我甩了，有点说不过去吧？啊，
你得给我补偿。行，说个价。100万。你疯了吧你！就你这脸还值100万呢？你不是干模特的吗？小心惹急老娘，老娘刮花你的脸，把你扒光了拍裸照发到网上去。你要是聪明点，就滚远点，再来打我们的生活，我说到做到。简佳明，你真的不爱我了吗？啊？算了算了，别别。这就是你找的女人？你不是说你不喜欢这种彪悍型的吗？我不相信你不爱我了，你肯定是在演戏给我看。我不信，我不信。别出警。周彩儿的假戏真做，让简佳明措手不及。虽然他平日里嘻嘻哈哈，玩笑无度，可违背原则的事，他是坚决不做的。走了。哎，刚才这真挺精彩，好玩儿。那这好玩的一天还剩下2个小时。我还是希望用这2个小时好好的回味一下。晚安。钱总，钱总，这是项目合作书，我们有做调整，但是都是之前谈过的那些细节，您不妨看一下。不用了，崔小姐，你是不是认识王朝阳？钱总跟王朝阳认识，很熟。认识，算是朋友吧，挺帮忙的。哦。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就不必合作了。这之前不是谈得好好的吗？我可以和任何人合作，除了王朝阳和他的朋友。哎呦，不是钱总，你别王朝阳不王朝阳的呀，这我们的合作是我们两家公司的事儿。再说了，这拍摄的都是按照您的要求弄的，这模特啊、置景多少钱啊？我们已经花了不少钱了。这合同我没有签，是不是可以否决？啊，对不起，没商量，我还有事要走了，不送。崔玲玲，郑总这么器重你，给你机会，你怎么就这么不争气呢？崔玲玲啊，崔玲玲啊，你这办的都是什么业务？办一个砸一个，你非得让我赔了底儿掉是不是？不是，郑总，您听我说。我不想听你解释啊！从现在开始，你给我回家去，没有电话你不用来上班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停职啊？对，停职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在家给我好好反省去。不是，郑总，你也不能全怪他。不全怪他，怪谁啊？怪你啊！再废话，你也一块滚蛋。崔玲玲，你回头应该找王朝阳好好聊聊。你这边事业干得风风火火，作为你背后的男人，不能总给你添乱啊。朝阳，哟，你怎么有时间来看我？昨晚受惊了，给你送点补品。谢谢啊，你还真挺有心。哎呀，我是该补补了。昨天晚上那架没打成，总觉得活动不开。哎，
哎，你别说，我真没想到你，哎，你那劲儿还真挺大。怕了吧？有安全感。不过，昨天那事儿我，哎，真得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？就是，那。你说那个，那就不用了。接吻这件事儿男女平等，两个人都占便宜了。啊，那平等好，平等好。我就喜欢你这种直截了当的脾气，特舒服。是吗？那你还想再舒服吗？嗯，你。今天晚上有空吗？嗯。啊。我是说，你现在有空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啊，跟我去餐厅走走。走。欢迎我们的周经理。周经理说谁啊？进来的就咱两个人，我姓简，你说说谁呢？我什么时候变成周经理？那我现在正式宣布一下，现在正式任命周彩儿小姐为咱们餐厅的副经理，希望各位呢能在今后的工作当中给予她大力的支持，也希望她的到来能让我们的餐厅进一步得到发展。好了，马经理，希望你以后在工作上多多帮助周小姐。那周经理跟大家说几句呗。啊，行，那个咱们也不走这形式主义了，是吧？大家还很忙，那散了吧。淡定啊，这心理素质那么差，以后怎么当经理啊？你真坏，也不提前跟我说一声。提前说不就不好玩了吗？那你怎么知道我们当好副经理啊？我有一双慧眼呐。你像你伶牙俐齿是吧？能文能武，动起手来能打，那干经理没问题。那你这找副经理还找女土匪啊？都行。谢谢你。哎，别，千万别跟我说谢谢。你一提谢谢，我就怕你往男女平等那方面引。你不都说男女平等了吗？那还用谢？不过那种男女平等的事儿吧，还是可以经常发生一下。那马经理啊，你待会儿赶快带周小姐去做套制服，然后帮她熟悉一下工作流程啊。喂。哎喂喂，我这信号不好啊！哎，哟，这么快就走啊？你不在，我会很寂寞的。那就不送了，拜拜。钱总跟王朝阳到底什么关系啊？就是老乡啊。为什么一提到王朝阳他就翻脸了呢？我哪知道啊！你别生朝阳的气了，他是去找过钱总，不过他也是想帮你啊。他去找过钱总？玲玲，你别生气了，他真的是一片好心。欧阳。我不管你有多喜欢王朝阳，我不管你跟他的星座血型有多么的吻合，我都非杀了他不可。你叫我什么呀你？你干啥呀？我让你忍着点，也没让你拿我的手指疼啊。没事，咱继续。行，好。你说现在该怎么办呢？玲玲要是知道是我坏了事儿，真能杀了我？你还想见他呀？
那肯定想啊。那你就直接主动约他，大不了把你这条命给他了，要杀要剐随他来。不，他真能杀了我？不成功变成人，你这么躲着，反倒显得你没有骨气。做男人一定要帅。哦，哎，大海，你看我帅吗？差点意思。哟，这看什么呢？啊，熟悉业务嘛，就得看看进货单。严格管理呢，也得从最基本的做起，是吧？对，那个钱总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去忙了。哎，行，忙去吧。那这个账本，啊，就放我这儿吧。好。亲爱的钱总，这账单你看过吗？我说实话，我从来就没看过。你看吧，这单子都乱成什么样了。你看啊，这几样菜，批发价比零售价还贵呢。你再看这酒水，进价就那么高，那肯定会比别的餐厅要卖的贵啊。难怪玲玲说这儿的菜都太贵了。他说过吗？我以前跟他说过，上次你让我们提意见的时候，我们也都提过呀。啊，对，他说那灌口那段是，对，提过是贵，嗯，对。啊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喂，玲玲啊，什么事儿啊？你干嘛呢？我在餐厅呢。什么餐厅啊？啊，还没来得及告诉你。我已经成为佳明餐厅的副经理了。哎呀，终于走到这一步了。你不恭喜我呀？我现在哪有心情恭喜你啊？你怎么了？没什么事儿，工作上的事儿。你升职了正好，给我留一个最大的包间。今天晚上我要摆鸿门宴。哦，对了，我不想见到简佳明啊。嗯，好吧，你确定没事吧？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就这么着吧啊。晚上7点不见不散。嗯，拜拜。崔总来电啊？嗯。什么指示？他说晚上要来吃饭，让我给他留一个最大的包间。哎呦，这崔总要整大场面啊！哎，你说他这回要请什么级别的客人啊？你怎么对别人的事这么上心呢？有热闹谁不看呢？你还有心思看热闹呢？这账本就有你看的了。哎呦，这账本真的，你要是让我看这账本，那还不如让我出去跟员工一块跳舞去呢。啊，这既然你来了，你不想我都已经够忙的了。哎，别，周经理，你听我说，这个我跟你说，这是你业务范畴之内的事儿啊。再说能者多劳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把它看得明明白白、清清楚楚的。好了 ，OK。行吧，我是大好人。哎，绝对的好人啊！辛苦啊！简佳明的心中始终惦记着崔玲玲，无论再多的玩笑，都无法掩盖他心中真正的思念。找你的。你说吧，原来我没做亏心事之前，我还真不怵他。你说现在这事情搞砸了，我这一说起崔玲玲来，我这还真有点肝颤。呀，这真经不起念叨。我，哎呀，喂，你个王八蛋，不敢接电话了是吧？你别激动，我不是王八蛋。你就是。我不是王朝阳。他人呢？让他接电话。哎。他不在，有什么事你跟我说吧。行，你告诉他，今天晚上7点，佳明餐厅最大的包间，我请他吃饭，谁不去谁孙子。说什么？孙子啊，人请你吃饭。哎呀，你说，大海，你说现在该怎么办呢？这，哎呀，我这个办法呀，总会是有的。哎，我现在手头紧，我回头还你啊！回头，你不刚接一小活吗？你这都哪儿打听到的呀？消息还怪灵通的。哎呀！哎，给，
给我讲讲啊，就这点啊，我，哎呀，办法其实有很多。不是，我不是刚给你五十吗？你蒙谁呀？你给人拍一片，人给你五十块钱。我，是一天二百的活，那你不行，我去买点日用品啥的。我，快出去！别别别别！就这么多了，一共二百，我花五十，就一百五。你跟我说说，跟我说说。就朝阳，其实根据我的推测，你小子的机会到了。得了吧你没听见他说谁不去谁是孙子？这是约会吗？这是约架呢？这是？这些都是气话。你想一想啊。他为什么把你约在餐厅包厢这么个环境？他怎么不约在大桥下开发区树林里啊？啊，他这是想找契机和你谈和。女人啊，有些时候她就是这样，她斗不过你啊，索性就跟着你算了。哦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啊，我们得把钱。哎，你听我说。哎。我还没说呢。